可以。为什么我刚刚说打瘦针我不赞成哈？是因为我已经超过60岁了。我觉得人生现在最重要的就是健康跟快乐，这2个是我人生最重要的课题。那也因为孩子大了嘛，然后我现在开始就跟朋友啊吃喝玩乐，就这样放纵了几年以后，就呈现这样发福的样子。但是我都有固定到医院去做抽血啊，像胆固醇啊、三酸甘油脂啊，对，定期检查什么糖尿病啊这些。那前一阵子呢，就我去饭前的还 OK， 饭后他有扎一个，就是弄那个血，然后他写160。那我也不知道这个，后来医生就说140是正常的，160是已经有一点高了。他说佩仪你要注意你自己饮食、生活作息。那我这个人呢是已经看到红字了，我就开始会紧张了。好啦，该怎么办啦？自己的身体自己要顾啊，放纵成这样，我就开始查上网，现在有一个很流行的叫晕碳。我就想，我有这样的状况，我不知道你们会不会吃饱了以后中午我们还没到那个年纪。我吃完马上精神，眼睛发亮。对，然后呢，后来我就想说，我好像就有这种症状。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圈内最近也很流行，就是刚刚说针剂嘛，哈。那第一个我很怕打针，然后第二个我觉得就是因为我平常吃美食我是快乐，我就吃，不管就一直吃到顶，然后就上去。如果打那个针呢，如果我又不吃，它又下来，就这样上啊下，其实我觉得是对我来讲身体太刺激。我喜欢比较温和一点，就是尽量靠自己的意志力去慢慢改，然后慢慢的让身体健康。对。后来慢慢，我跟朋友啦，就接触一些比较健康的朋友。那有一次开同学会，我有一个同学呢，他几年前看起来肿肿的，然后不是很健康，然后也不是很快乐。可是这一次我看到他整个状况非常非常的好，最少年轻5岁到10岁。我们说你怎么了？你做了什么？你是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他也没有什么，他就是改变饮食，就比方吃东西吃的比较慢，然后吃东西吃清淡一点，多喝水，然后还有要调节那个就是生理作息，他绝对不熬夜，然后再加上他说他有一点是很厉害的，就是19肽苦瓜。那我今天有带来跟大家一起分享。我刚刚说的就是这个19肽苦瓜，其实它不是说是用苦瓜去磨出来的粉它不是它是特别呢，就是筛选出跟代谢有关的19种生态。是对，然后它就是比一般的苦瓜呢，它要萃取的浓度要高，就好像我们平常喝美式咖啡那个淡的咖啡，跟那个意式的浓缩咖啡那种比例。然后呢，它的分子很小，然后比较好吸收。它也是唯一呢，全球呢通过美国FDA 的认证，然后它是认证苦瓜的成分，所以呢你就可以安心的使用，而且也是医生呢核准，可以就是推荐给一般的民众吃的保健成分。对，像我之前呢，我吃就是以前吃东西就吃饱了以后，我还想抓一些零食，吃一些水果。就不停的吃，我自己觉得我好像多了一个胃的感觉。可是我吃了这个19肽苦瓜以后呢，我真的不骗你，我就正餐吃完以后，我不会再去抓一些零食，有的没的。对，有的没的。然后我觉得还有最棒的一点是，我觉得我的精神状况变得比较好。因为精神状况变得很好的时候，你就不会想睡觉，就起来打扫一下家里啦，去楼上捡个花啦，流个汗啦，然后出去走一走啦，就精神变得好，代谢就变得好。那我意外的是，以前那个裤头胖到那个穿得很紧，现在居然松松的，我就觉得很开心。然后身体一健康，精神好，代谢好了以后，你就不会想说，我是不是要去看一下这个科，看一下那个科，就会跑医院，你其实心情是不好的。那我现在就是会同学约，出去聊小孩啊。聊养生啊，聊可以哪里去玩啊，保养自己啊，对啊，我就觉得很开心的人生。健康的人生，那是最快乐的。对，来，我们就来看看什么绿茶加红茶可以帮助化痰吗？听过？认同请举圈，不认同请举叉。喝一辈子茶也太奇怪了。你什么？一直不行吧？化痰。对啊，喝一辈子茶从来没听过。稀少化痰。不是安内另外吧？大家觉得没有效，但是网络上很多人都觉得有效。真的吗？这个答案其实是全，但是茶类可以帮助化痰，但是那个程度可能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高。那茶类里面它主要就是一些咖啡因跟一些儿茶素，那确实它这些成分儿茶素它有轻微一些抗氧化、抗发炎的效果。那
咖啡因它是等于一个很轻微的一个支气管的扩张剂，所以它确实是有帮助的这个效果。但是你如果咳嗽严重的咳嗽，想要靠喝茶来达到咳嗽治疗的有效剂量，那可能都已经水中毒了。所以我们胸腔科病房并不会每个人发一瓶茶在那边。真的，还不如吃小鸟所以。还是可以化痰，就对。对你喝一整瓶茶，不如你就吃一个小脑粉，吃一个化痰止咳的药这样。真的说的也是。我们喝茶喝那么久，从来没有听过什么化痰止咳。止咳和化痰，认真讲是老一辈说的话，就是什么枇杷膏嘛，啊，要不然就是那龙角散。以前年纪轻啊，比较就皮啊，什么东西都喜欢实验一下。就喜欢去创新嘛，或者去试试看。又喝可乐了是？没有喝可乐，可乐加茶。因为通常啊，喉咙会痒啊，或者是有痰的话，大部分是在冬天。对，冬天比较会有这个状况。那冬天呢，枇杷膏我们去买它干嘛呢？家里这个时候就会有枇杷，因为枇杷是这个季节时候开始有。枇杷大概是每年的12月到隔年的4、5月。那有枇杷的话，如果把它拿来加热。是不是有达到这样的效果？就是枇杷膏了，是吧？用瓦斯炉小火烤。我听过的是用水梨加一点点枇杷，然后那是润肺，那是对肺、对支气管。对，那是老一辈的人说法。对老一辈的东西，他剁了手。然后还说自己不会晕痰，你这偏方大王。医师教你健康小撇步哦。高血压跟耳鸣有很密切的关系，长期的高血压有可能造成血管的硬化狭窄，让内耳得不到充足的养分，有可能产生一些嗡鸣声、蝉叫声或是尖锐的声音，甚至出现听力的障碍。那最新的研究显示佩戴助听器可以让听障者认知能力下降的速度减缓48% 左右。在临床上，我们要怎么知道自己有听力障碍的问题，或是潜藏性的听力障碍？其实有以下几个临床常见，但是常常被大家忽略的警讯。第一个是发现自己常常要听不到人家讲话，需要人家重复。第二个是家里电视声音越开越大声，那家人会觉得很吵。第三个是有一些高频的声音，像是一些电子提示音，或是一些词语的尾音听不清楚，就会造成有听没有懂。那第四个是在一些吵杂的环境，听力沟通上会特别的吃力，出现一些社交障碍。那第五个有可能有一些耳鸣，或者甚至是有头晕或是内耳不平衡的状况。所以高血压的患者一定要稳定的控制血压，定期做听力检查，那有需要的时候及早佩戴助听器。可有个问题来了，你一次要吃多少量才会达到止咳化痰，喉咙才不会痒2箱。所以那个2箱不可能啊，一个瓦斯炉一个，我们最多就烤1、20个，用摆的这样速度要很快。很多哎。那有个问题来了，因为它毕竟是直火加热。它不是炭火，所以那个直火加热的话，皮很容易就焦，所以你要翻的速度要快。直火炭火，哎呦，对，那翻的速度快了以后呢，就要赶快先放嘴巴里了。哎，烫啊，怎么了？对，到喉咙，烫嘴。嘴巴的内膜给烫破了，喉咙也烂了。不，喉咙还不至于，但是嘴巴就容易。那龙角散赶快拿出来。起水泡，要吃那个广东木药粉，广东木药粉才有办法。要问小钟，短那个小短，要问小钟。所以这样一搞以后，糗了。天哪！因为在这个枇杷对中医来讲的话，它是属于冷的、凉性的，所以你一下吃那么多以后，就开始就拉肚子了。哟，哎，就那么厉害，你好忙肠胃那么弱，对，你吃了10几个枇杷就拉肚子而了。且嘴还全破。对啊，然后再补个可乐，再烤枇杷加茶。你可以量少的话，你试试看，好吃。枇杷这个水果，它确实我们传统上会认为它确实是有一点清肺这个止咳的这个效果，但是它主要的有效成分是来自于枇杷的叶子，不是来自枇杷的是叶子啊，这样是烤叶子，你烤错了。叶子怎么吃？叶子没人吃啊。吃那个果实也是有帮助，但主要是一些生津止渴啊，提供一些维他命 C 这样。我就有一个病人，她是一个年轻女生，她住在澳洲。那大家都知道，在国外看病是超级不方便，所以她如果是感冒咳嗽，在家里就是做这些饮食疗法，就喝一些蜂蜜柠檬水啊、枇杷膏啊，或者是含一些喉糖、龙角散什么的。但是她有一次就是重感冒之后咳到晚上都不能睡，咳了1个多月，那这些饮食疗法都没有效，她只好趁回来的时候赶快来挂号看病。那我们一听她的肺里面呼噜呼噜呼噜很湿的那种痰音，都很明显的发炎，甚至快要变成肺炎的状况。那她这个时候的咳嗽其实是想把里面这些痰、这些脏东西给它排出来。这时候你去化
话，去止咳，反而是压在里面，反而是反效果。所以这时候吃一些止咳药反而都没有效果。所以我们就是给他一些适当的一些抗生素跟一些化痰的药物，大概治疗了2、3个礼拜，他才慢慢痊愈。所以在家里如果是一些轻微的咳嗽，你要吃一些饮食的疗法这些都有帮忙。那避免一些吃冰或是吹风的状况。那如果重咳的话，还是要就医。洪医师，有一个女生30几岁，我第一次看到她的时候哈，她咳得很严重，已经咳了2个多礼拜。你知道那个肋骨很痛，所以她进来的时候事实上很痛，表情很惨，然后黑眼圈，因为睡不好。然后我看咳得这么严重又有痰，会不会肺炎啊？我赶快照个 X 光，然后再抽个白血球，还好没有肺炎，白血球也不高。那我觉得就症状治疗哈，症状治疗就开2个东西，一个叫黑药水，一个叫支气管扩张剂，这2个超强。他说洪医师，我在诊所都吃过，这2个没效。可是我还是开给他，我说你1个礼拜再回来，因为我觉得他咳得蛮严重的哈，万一又产生肺炎怎么办？他1个礼拜回来，他说洪医师不用照 X 光片，我全好了。我说什么好？他说他吃那个温的无糖绿茶加半糖的红茶，这样喝了1个礼拜。那我说他说他喝了第1天哦，那症状就明显改善。第2天之后几乎没有症状，第3天就好了。那我是觉得说，我也觉得很神奇，因为我觉得这是偏方，为什么会有那么神奇？但是你不能输给病人啊，你还是要讲医学原理。那我就想说，第一个温润的水本来就是可以化痰嘛，他每天喝这个当然是喝水，这是第一个原理。第2个，你知道它有一点点微糖，那其实糖会让刺激你唾液分泌一些，但是不能太甜，太甜就会卡痰。那如果有一点微糖会刺激你的唾液分泌，你就会比较舒服一点，就不会那种刺激感那么多。第3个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很多一些茶类有咖啡因、茶碱，有支气管扩张的效果。我觉得这3个当然是事实上是有一些帮助，但是我心里的声音是这样啊，事实上他已经感冒了大概2个礼拜了。其实我们都的免疫大概病毒感染大概1到2个礼拜，根据时间也应该快。差不多。我也觉得说，但我还是说那你好了就好，好了就好。今天我们听很多偏方啊，尤其是刚刚洪医师一开始这个测验，对，我到现在还在听。天哪，告他！好了，我们今天很多讲特定的状况啊，那当然这个偏方是有，对啊，那如果不伤身体啊，小试一下，或许有些人安慰剂对也好，也不但是真的不要拖太久，对拖久了那就真的啊越来越严重，到时候真的好好看医生了，好吧？祝大家健康，谢谢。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